来看花莲有一间原住民实验小学，有家长指控讲，有一个老师长期拢黑白骂学生啊，最近阁摕家刀做出要堵学生的动作，互学生是真惊吓哦。家长嘛真不满讲，学校拢无积极处理，所以今仔就去议会定情。为了替予老师欺负囡仔讨公道，受害家长甲部落头目特别到花莲县议会定情，因为因的囡仔长期间伫学校互总务主任怒骂，甚至无因无顾体罚。3月24，佫用家刀吓惊学生囡仔。为什么这些小孩子会被他们用暴力对待？我们每一个小孩子都是我们的宝贝，为什么要让他们遭受到身心灵的压迫？互家长痛心的是，学校竟然爱囡仔照学校的讲法，甲老师回失礼。大家拢是问其他老师私底下了解了后，才发现无单纯。学校佫一直无甲老师停职。堂堂一个阿美族实验学校，却是如此的经营，孩子的身心严重受创。我们的心真的很痛。学校表示，这件好亲像校方霸凌案件已经通报教育处，不过因为还搁咧调查，所以先把老师调离原班级。我现在目前为止，我们没有看到老师有一些不适当的部分，所以应该还是要有相关调查小组的这个经验跟背景及法律专家进来调查。目前老师已经调离该班的课务，我们也严格要求学校务必要加强巡堂的次数跟频率。不过人本基金会认为调离原班无意义，因为这间学校刚刚20个学生囡仔，伫学校随时也是会接触，希望县政府会当理解囡仔的惊吓。教育处应该要督导学校开教评会，让这个老师先暂时停聘，静待调查，然后在这个时间内绝对不能再去接触小孩。部落族人是呼吁，这间学校是阿美族原住民实验学校，不过涉嫌霸凌的老师是泰雅族，校长嘛是汉人，对阿美族生活文化无真了解。若做县政府无好好处理，要发动部落会议，要求替换无责任的老师甲校长，保卫族人的受教权。记者综合报道。最近